西環發生工業意外，一架吊船由10米高處急墜，吊船上一男一女工人一死一傷。勞工處正調查意外原因。朝早大約9點半，一男一女工人喺水街同德輔道西交界，坐吊船由吊臂升到10米高，修剪行人路上嘅樹木。消息話，懷疑協助固定位置嘅纜索斷裂，吊臂失去平衡，吊船跌落去離地3米嘅地方，2個工人受傷。其中50幾歲嘅女工人昏迷送院，搶救之後死亡，男工人就腰部受傷。